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我们家乡的美食卤面。切点这个五花肉，切薄一点。准备的食材有干贝、红菇、撑干、洋葱、海蛎、五花肉、虾干、香菇、大白菜、芹菜、香葱。五花肉先下锅，给它煸出油。 加入洋葱、生姜、干贝、撑干、香菇、虾干，加入白菜、水，给它煮开。 下入调料：鸡精、盐、料酒、生抽。下入面条，放入红菇、海蛎，盖起来，给它焖1分钟。 香葱、芹菜，出锅，加嘛，加，韩哥，来，韩哥，吃完再打啊，很多。啊，比我好久。 哎呀，好吃，好吃，啊，好吃要多吃点啊。好。够了，味道正好。哦，那你还有，等一下打一碗回去给你妈妈吃啊。好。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啊，阿福感谢大家，拜拜。